寒窗10年，我终于考上985，可亲生母亲却撕毁了我的录取通知书。我歇斯底里跟他闹，他却坐在地上大声指责说我不孝。我怀疑自己不是他亲生的。亲子鉴定结果出来后，又确实是母女关系。可他看着亲子鉴定单上的结果，却露出了恐慌的表情，浑身都在发抖。妈，你在干什么？客厅里，中年妇女的手上拿着一个红色的纸袋子，拿着剪刀咔嚓咔嚓的剪成了一片一片的，整个地上散落了一片。捡的垃圾喽。我妈的脸上毫无愧疚之意，还颇为得意的笑了笑。你捡的什么？我沉着呼吸低着头，地上细细碎碎飘散的，到处都是纸屑。突然我呼吸一滞，那是我的录取通知书，750的满分就考了660多分，也好意思上学校。我雇主家的宝贝女儿黎千初，理科状元，长得又漂亮，全世界的学校都抢着要，人家那才是读书的料子。你走了，家里谁给我做饭？我眼神紧紧的看着我妈，至于你成绩又差，长得又丑，供你这么多年你就知足吧。你走了，家里谁给我做饭？我眼神紧紧的看着我妈，心里一股无名之火油然而生。自打我有记忆开始，我妈就一直拿我跟黎家的大小姐黎千初做对比。你看看人家黎千初，这次的考试又是全省第一，你是什么山鸡啊？还妄想跟人家的真凤凰做比较，人家是大小姐，你就是个小土妞。你这是什么眼神？信不信我直接把你的眼珠子抠出来？一个混账东西，滚滚滚，别在我身边碍眼。我曾经一度被我妈整到抑郁，后面还是老师发现了，是初中班主任无私的关照才让我走出来。如果没有老师，我想我早就死在了那个不知名的日子里。所以为了老师的两口用心，也是为了一口气，我更是想要向我妈证明一件事，山鸡也有翅膀，也能振翅高飞。为此，我开始努力的学习，日复一日刻苦的学习，让我整个高中的成绩都保持在年级前50。但相反的是，我一点都不聪明，特尖班的学习进程都非常快，向来是基础知识说一嘴就过了，只有难题才会板书在黑板上讲解。但是我的脑子转不过来，老师更不可能为了急够别同学耽误大家的进程，周围的同学也不能无时无刻的解决我的问题，我只能把题目连带着答案抄下来，理解不了就死记硬背。高2的时候，我果断的选择了文科，死记加上烂笔头是我唯一的出路。我见过凌晨2点的月光，也听过凌晨5点的鸡鸣，学校的课本被我翻来覆去的看，最后倒背如流。我的生活里面只有短暂的休息，疯狂的学习，加上大量的廉价提升咖啡，最后的668分是我用生命批来的成绩。但是现在我3年的努力成果就被我妈这么轻松的否定了，人家黎大小姐那可是一毕业就要继承1000亿家产的，你就别白费力了，还不如给你妈我好好做饭，说不定人家给你赏了180万。她像是自言自语道，随即又嗤笑一声，不屑的呢喃，180万你也不配。我的呼吸涨得急速，愤怒没过了我的理智，我用力的把手上的东西砸过去。黎千初，黎千初，一天到晚就知道黎千初到底我是你女儿还是她是你女儿。刚从楼下买的白米粥还冒着热气，是大大的从我妈的头顶滑落，她大叫一声，操，你这个贱货，皮痒了是不是？随即她就想过来打我，我脚步一快，直接跑去了自己的房间里面反锁了，开门，信不信我把你腿打断？妈的，给你养这么大就是为了让你长个子，打老子是不是？我死死的抵着门，紧紧的咬着牙齿，浑身都在不断的颤抖。我相信我只要开门，我妈绝对能把我打个半死。就你这窝囊的模样，跟你娘老子我一模一样，天生地贱命，还读大学，异想天开。我妈是村里人，各种骂人的话张口就来，婊子、贱人，每个词都不是行为女儿的，但却是我从小听到大的行为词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外面突然一下子彻底的安静了。我慢慢的打开门，我妈已经不见了，应该又去离家了。我慢慢的抬起头，看着空荡荡的客厅，现在平缓下来，才感觉到手肘处的钝痛，是刚刚跑回房间的时候，对我妈的扫帚不小心打到的。但我却没有管，反而是看着地上的碎纸屑，为了防止我用胶水拼张回去，我妈捡的稀碎，红色的碎屑在白色的瓷砖上显得那么的刺眼。我妈她居然真的能做到这一步，刚刚突如其来的生气已经被我完全的压制下去了。我平静的给自己倒了一杯水。高2的时候，班主任曾经在自习课上聊天，说了自己的小孩的故事，笨手笨脚的把大学录取通知书给弄丢了，还担心自己没学上，哭了好多天。那时候我就知道了，录取通知书不是那么的重要，学校有你的信息，只要带着身份证去招生处去开证明就行了。我一点都担心这个，反而是另外一件事情，那个已经在我心里隐藏很久的秘密。直到今天我越发的肯定这件事情，我怀疑我妈不是我妈。我们那边乡下偏僻，重男轻女严重，我妈对我过分，但是其他家里的女孩也都不好过，所以我也没觉得什么。事情还要从我7岁那年说，我爸死在工地上了，我妈连夜带着我从乡下去城里，给我爸准备后事。在医院的门口，是我第一次看见黎千初，很漂亮，被身边同样几个依着先例的妇人处勇者，旁边还有保安开道，不知道是什么龌龊手段赚的钱，呸，也不怕遭天谴。我妈狠狠的攥着我的手，面色恶毒的吐了一口口水，我感觉自己的手掌都要被捏断了。下一秒，我妈辱骂的话戛然而止，我抬头，她视线紧紧的盯着后面那个跟在医生旁边的女人，一直到他们走进去，我妈赶快的牵着我的手，赶快跟上去。14楼，肾脏一科。我妈抓着一个出来的人，问这里面的人都是生病吗？那人点点头。我妈继续问他，刚刚进去的那群人是谁有生病啊？那人想了想，你说的是黎家吧？他们家的女儿遗传的生病，在这里都不是什么秘密了。
黎家现在正在疯狂恶毒掌声源，我妈怔怔地低着头，不知道在你拿一些什么。她把我送到了停尸房的门口，待在这里边乱跑，要不然把你脚砍断。停尸房很冷，我找到了爸爸，虽然我已经7岁了，但是对于爸爸的记忆很稀薄，他常年在外面打工，只有放假才会回来10来天，吃一顿年夜饭，帮忙在里做点中活，没几天又会出去打工了。现在他安详地躺在床上，原本黝黑的面色现在变得死灰。那时候的我还不懂什么叫做死亡，搓了搓冰冷的袖子，靠在床边很久很久。我人小，还是工作人员巡逻的时候才发现我的存在，后来才找到了我妈。她已经办理了住院，她的病房附近很多的人，从他们的谈话里不知道了，我妈准备给黎家大小姐换一个肾，医院已经开始各种检查了。黎家的人站在我妈的床边，非常感谢。我妈脸开嘴笑着看着眼前的少女，眼里的柔情我从来没见过。1周后配型成功了，我妈被推荐了手术室里面。手术之外，黎太太看见了我，她说话好温柔，小朋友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我小声的回答我妈妈在里面，她有些诧异，因为这几天我妈都不太允许我出现。我本来想继续去看爸爸算了，平时房的老爷爷很和善，拉着我看电视和我聊天，今天是妈妈手术了我才出来的。黎太太拉着我坐在凳子上，和我说了很多的话，最后她轻声问的想来市区里面上学吗？我如实的回答，可是我家没钱。她笑笑，你妈妈救了我女儿的命，阿姨资助你。最后的手术非常成功，我妈在医院住院，黎家知道了我爸爸的事情，直接出面，原本准备后脸皮不认的包工头，最后赔了好多的钱。黎家非常感谢我妈的付出，为了照顾我们，就聘请了我妈去黎家上班。那一天，我还记得旁边人羡慕的眼神，那可是黎家，哪怕是手指头缝里面露出的渣子，都是一笔不小的钱财了。我们家也从乡下搬到了市区里面，这李家全款给我妈买的房子，妈妈也找到很好的工作，我们家再也不缺钱了。就在我以为自己的好日子就要到来的时候，却没想到那是黑暗地狱的开端。明明我们家越来越有钱了，但是我妈的脾气就是越来越暴躁，动不动就是对我拳打脚踢，最暴躁的时候甚至限制我的外出，把我锁在小小的杂物间改成了卧室里面。后来跟我小学的时候的同桌聊天的时候，他小声的跟我说，谁家的妈妈会这样对你玩，他说不定根本就不是你妈。但是我第一次怀疑我妈不是我妈，虽然很荒唐，但是我找不到理由反驳。回家后我就开始找证据，被我妈发现后打了好一顿，请了1周个假下不了床。我被打怕了，不敢再问了，但是这个问题却在我的心里扎了根。初中的时候有了生物课，我知道了亲自鉴定这件事情，为此我专门扯我妈的头发想去医院，但是却被昂贵的价格被劝退了，好几千，那时候的我甚至连零花钱都没用。后来我想了很多，我不一定能找到亲生的父母，我如果不是他的女儿的话，或许李家万一不资助我了，我不能错语。我强迫自己忘记这件事情，现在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读书。后来高中的学业越发的繁重，彻底的压的我喘不过气来，就被我彻底的遗忘了。一直到今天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这才被我彻底的想起来。我走到自己的床边，从下面翻出来一个小小的铁盒子，打开之后，里面是密密麻麻的现金，1块、10块，密密麻麻的堆满了。上面一张很久的纸条，上面记录着所有的钱，一共4625。这是我全身的家当，有什么吃俭用的饭卡钱，有给同学帮忙的小费，还有学校的奖励金额。本来是准备给自己的大学钱，但是这份钱现在有了自己额外的作用，让我有钱去做亲子鉴定。我带上所有的钱，去我妈的房间里面，找到好多根头发，一股脑子抓着就往医院里面跑，交了4000多个钱，但是结果要1周以后才能拿到手，等了2天，我觉得不够。我妈天天把黎千初挂在嘴边，就像是她才是她亲生女儿一样。我又有了另一个更疯狂的想法，我妈当初第一眼看见黎千初，就要去给她无偿换肾，而且这么多年，说起黎千初这个人，就是满满的骄傲。我妈是个自私的人，为什么会无缘无故的对一个好？我在想，会不会黎千初才是我妈的孩子，而我是被她调换的真千金？这个想法简直太大胆了，但是我越想越觉得是真的。如果只有我妈知道，按照她的疯狂程度，我一个人还是太弱小了。所以我去了黎家，我妈在黎家10几年，大家也对我眼熟，所以我很容易就进去了。刚进大门，就看见了黎太太在院子里面浇花。她看见我，放下花，茵茵，你怎么来了？她很温暖，说话也是轻言细语的，我的眼睛一下子就湿透了。这样的态度跟我妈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救救我！我跑过去就直接跪下来了，她也被吓着了，赶快把我扶起来。怎么了？慢慢说，我没有装，10几年的委屈像是有了一个发泄的口子，泪水不停的涌出来，我断断续续的把所有的话都说完了。茵茵，你跟刘阿姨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知道她肯定不信，因为我妈在这里当佣人，但是一个称职、认真，哭也哭够了，我的心也冷静了。阿姨，我怀疑我不是我妈的亲生女儿，一个亲生母亲怎么可能撕了女儿的通知书？那可是我好不容易才考上复旦大学。我说，可是你妈妈跟我说你落榜了，连个3本都没考起。李太太有些许的震惊，我止不住的抽泣，没说话，拿出自己的手机，已经卡的不行了，好几分钟才卡进去，我的总分是668，还看了照片，地上都是撕的粉碎的通知书。我低着头，阿姨，如果我真的不是我妈的亲生女儿，求求你帮帮我，我想读书。她看了照片也是好久不能平静，事情跟她所谓的答案差太多了，我知道她需要时间来稳定。她点点头，能给我一点头发吗？我一点都不客气的，扯了一小把给她。李阿姨，拜托了，这3天我在家里也没作妖，尽量的降低自己的存在感，就怕我妈察觉到什么东西。3天后，建立中心跟我说结果出来了，
趁着我妈去做饭，我这辈子没舍得打车，这是我第一次打车，我迫不及待的想要得出自己的答案。当那一堆白色的纸张送到我面前的时候，最后鉴定结果让我呆弄在原地。根据现有资料与 DNA 分析，支持刘春香是李英的生物学母亲，亲自鉴定结果成立。不生气，我简直太生气了，怒火快要将我整个人烧窒息了。她是我亲妈，她居然是我亲妈！直到手机传来的电话铃声是李阿姨，她跟我说我妈也在那里，有什么矛盾她给我解决。我最后的钱用来打车了，没钱了，我完全是奔跑过去的。40分钟，李家楚丽堂皇的大厅内，李母、我妈两个人一人坐在一边的位置。在看到我妈的那一刻，我真的没忍住冲了过去，手上的鉴定书丢到她的脸上。妈，我是你亲生女儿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你要不是我妈该多好，你为什么偏偏是我妈？我妈瞪着眼睛掐我的手，我一个重心不稳摔倒在地上。李英，你在发什么神经？回家去，这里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旁边有阿姨把我扶起来，坐到了旁边的位置，还给我擦了眼泪。刘阿姨，是我叫她来的。虽然我双眼通红，但还是能看见我妈绷不住的面色，那种心虚的眼神。你叫她来干什么？我妈心虚的舔舔嘴唇，颤抖的声音都说得断断续续的。茵茵跟我说，你把她的录取通知里撕了。她跟我说，她怀疑你不是她亲妈，让我给她做主。我妈原本站着的身体一下子坐了下去，大声的吼道，这个没良心的小杂碎，李太太，你别听她胡说。至于通知书，我妈的眼睛转了一圈，接着说，我们家什么条件，供不起啊。她哭着说，我一个丧夫的女人，从小辛苦把她养大，上海真供不起。李阿姨的表情有些难堪，我知道她这几天肯定调查出了些什么东西。刘阿姨，我当初跟你说过，有什么困难可以找我，而且当初我就承诺了的，因哪怕是读硕读博，只要一直读书，我就一直资助。我妈尴尬的半天说不出，既然我妈说不出，那这就让我这个亲生女儿来说，因为她觉得我不是她亲生女儿，所以我的前途不重要。那她为什么会知道我不是她亲生女儿呢？那她以为自己的亲生女儿又是谁？跟聪明人讲话根本就不需要说完全。黎太太一下子就懂了，当初我在里城生产，后面有个小护士跟我说叫我们仔细看这点，孩子放错位置了。她这样说着，一切都明白了。所以刘阿姨，当初孩子是你换的，你觉得茵茵是我的孩子？我妈愣在原地，她似乎没有想到事情的真相就这么说出来了，恨恨地盯着我，随即连跪带爬的道理。太太身边，太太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千错在你们身边养了这么久，也教了你们这么多年的父母，不要因为我这个妈就丢掉她。我在原地冷笑，看着我妈现在一点脸面都标为了所谓的女儿，趴在地上求人的场面，前处是我女儿，我自然会善待她。李太太的脸色很难看啊，她使了眼神，旁边的佣人立马把她拖开，我竟然不知道你会做这样恶毒的事情，当初还在被报错，当时洗澡的护士就已经换回来了，千初的的确确是我的孩子，因为100%是你的孩子，都是我的错，都是我的错。我妈似乎还没反应过来，只想出小作低，让所谓的亲生女儿可以留在这里。妈，我才是你的亲生女儿。我走过去，凑到她面前，然后把那张亲子鉴定的结果放在她面前。你没听黎太太说吗？当初你只知道换个襁褓，却没想到小孩手上还戴着手腕带。及早的护士发现了，孩子就换回来了。我妈看着我，说不出是什么表情。我继续说，所以你这些年虐待的是你的亲生女儿，是你在1周前把你亲生女儿的录取通知书撕掉，毁了她的前程。我丝毫不关心她能不能承受得住，刀刀往她心尖上扎。她突然推开我，你怎么可能是我的女儿？你怎么可能？这一定是假的，都是假的。刘春香，黎太太开口了，身后的人也同样拿出一份亲自鉴定，明明就是你亲生女儿，当初换掉的孩子早就换回来了。我在笑，黎太太面色沉重，而我妈的世界崩塌了。我没有继续待在这里看笑话，我妈那张悔恨的脸，一会是黎太太那张不敢置信的脸，还是四周人看笑话的脸，我只感觉自己整个人无比的冰冷。我用剩下的钱打车回家，走过沙发的时候，看到了满地的碎屑，全部都是我录取通知书的残渣。李英，你就是个野鸡，这辈子都变不成凤凰的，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谈前途？你这种烂人，就该一辈子活在烂泥里面。我妈恶毒的声音还仿佛在耳边环绕。说这话的时候，他在想什么呢？是保送清北的黎千初才是真正的前程似锦，是仇富心理，让他觉得自己把所谓的主人家的女儿踩在脚下的自得，是用卑劣的手段置换了2个无辜女孩的命运之后，还有无情的掰断其他人上升的梯子。可是为什么？凭什么？就是因为我妈的一己私利，我这是青年过得生不如死，明明是普通家庭的，我却自卑、敏感、阴郁，我就像是阴沟里的老鼠一样，怕光。我爸早年死在工地上，赔了一大笔钱，足够我妈跟我一生为半辈子了，再加上我妈给黎千初换的肾，黎家非常照顾我妈，开的高薪聘请，但自我有记忆，开始我就没有穿过一件新衣服，享受的鞋子总是带了好多码，夏天的衣服长时间的穿都发白变得很薄，内衣都能看见，冬天的衣服也全部都是补把，还非常的不合身。那时候小孩子天真无邪，说话都是口无遮拦的。有人问黎英，你的鞋子前面都踩平了，为什么还要继续穿？你的衣服穿起来不紧吗？看起来好小啊。有人答他，不是一直这样。对呀，一直都是这样。我也想穿新衣服，但是我妈从来不解释，也不会说什么，直接行动拒绝，偶尔心情不好了，可能会补充上一句，你配吗？我配吗？不配。让我初中之后有校服了，这是我的遮羞布，所有一切脏乱差的内力都能被校服完美的遮住，但是我破败的书包、烂皮的薄鞋依旧能看得出来，我的家境很差。
等到贫困生评选的时候，老师给我一张单子，但我把它拿在手里良久，也不知道怎么写。我没钱，可我妈有，只是我没有而已。后来我也没洗，班主任只是恨铁不成钢的跟我说面子能有钱重要，我不知道怎么回答。我看着地面的碎屑很久，直到尝到了满嘴的咸味，我才反应过来自己已经泪流满面了。门外的大门传来打开的声音，我用手粗略的擦干了脸颊的泪水，冰冷的看着门口，是我妈又不是，眼神里没有了往日里的嫌弃，变得小心翼翼。平日里那笔直的腰板，此刻也弯了不少。茵茵，她小心的看着我，试探性的开口，语气里是我从小期盼的温柔，可现在我已经长大了，不需要了。我看着她没说话，她肉眼可见的慌张了不少。英别担心，李夫人说了的，录取通知书并不重要，到时候只要带上你的相关证件，就可以去正常的上学了。我不说话，她似乎更慌张了，坐在我的旁边，两只手在不停的摩擦着，舌尖不停的舔舐唇面，说起话来也是断断续续的。妈是真的不知道，妈只是想让你过上好日子，别怪妈，妈知道错了，妈要是知道你是我的亲生女儿，这些年可能不会这样对你。这一刻我突然感觉到她好坏呀，不是自己的孩子就可以这样对待了。无论孩子换成功与否，都会对两个孩子造成不可逆转的伤害。两个孩子本来都应该有美好幸福的生活，却因为他的一己私利，他就不怕遭报应吗？我妈家是2室1厅的房子，但是我的房间却是卫生间改造的，另一个卧室里面我偷偷看过，装修的非常的精致，应该是我妈给她所谓的亲生母羊准备的鹅。这就是我睡了好多年的房间，不见天日，我才发了一会呆，外面就响起了敲门声，是我妈叫我出去吃晚饭了。桌子上是格外精致的饭菜，红烧肉、糖醋鱼、萝卜排骨汤、小青菜、油焖大虾，色香味俱全。因这都是妈妈亲手做的，她眼里带着欣喜，在我吃下她亲手夹的食物的时候，眼里带着光。没必要这时候了，还难为自己，我没吃过这么多好东西，一下子就不小心吃多了，还不到晚上，我就开始腹痛难忍，面色惨白，紧咬着下唇都出了血，尖锐的疼痛让我耳铃。我妈发现了我的衣裳，把我送去医院。有意识的时候，正听见我妈跟医生的对话，她有胃病，还是这么多的东西，你们当家长懂不懂事啊？你这还带着金爪子，17岁的姑娘，家的长时间营养不良，你到底知不知道啊？知道了知道了。紧接着是我妈低低的声音，医生我知道了。后来一双温暖的手紧紧地抓住我的手，茵茵，妈妈真的知道错了，都是妈妈的错。我妈终于知道自己错了，她在哭，她在跟我忏悔，可是我的心里提不起一次波澜，毕竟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就是她，毕竟这10几年的灰暗我是真实的经历过。在医院住了小半个月，我妈一直跟她老妈子一样，在我身边照顾，我享受的心安理得，因为这些都是她欠我的。我妈每天都会给我做好吃的东西，我都会吃，她给我的钱我也都拿着，给我买的东西我也都收着。暑假就这样飞快的过去了，我要去上大学了。她唠唠叨叨的收拾了好多的东西，给我准备了银行卡，还有现金，我都信任接受，我值得这些。我是跟那另外一个去上海上班的姐姐一起去了上海，所有的东西对于我来说都是那样的新奇。姐姐很好，跟我聊了很多外面的东西。真的吗？外面已经发展成这样了？我好奇的听着她说的话，一步步的往前走，告别以前的生活，接受新生活。她提前的教我怎么坐高铁，怎么打车，怎么看路，我仔细的听着。虽然上学的路途很长，一路上我都在晕车，但是这依旧是我这辈子走过的最开心的一段路。他把我送到了学校里面，然后带我办理了入学，给我收拾好了所有的东西。我们交换的微信，上海好大好大，高楼林立，车水马龙，熙来扰往的人群。你好，我叫周佳，3号床，以后就是室友了。我是上官芊芊，大家以后多多照顾。你呢？室友们热情的介绍着自己。比英，以前的我没交过朋友，周围也没有这么热情的同学，我心都跳到嗓子眼了，好紧张，好怕他们不喜欢我。你还真的像你的名字一样，长得英姿飒爽的。室友笑着说，但是同学们没有一点恶意，都非常的和善，居然还夸了我，我欣喜若狂，小声的回应你，很好看，哈哈。室友们人都非常的好。相处了2天之后，我们就要开始军训了，军训很累，但是也很快乐。我们会互相笑话对方姿势动得奇葩，会一起悄悄的摸鱼，一起吃饭，上厕所，回宿舍，原来这就是朋友。军训很快就结束了，很快就到了上学的时候，第一个晚自习就是上去评选班级的班干部。宿舍里面几个同学正在热火朝天的讨论着，装扮着自己，我坐在凳子上听着他们说的，心里也觉得很开心。茵茵，你怎么不化妆啊？上官芊芊注意到了我今天也不竞选班干部。我回答，化妆跟竞选班干部有什么关系啊？周家过来重重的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化妆跟谁都没关系，只跟自己有关系。你等着，等我眼线整完了，我给你画。1号床的甜甜说道。啊，我被室友们你一句我一句的话都给弄蒙住了。其实我的床上是有化妆品的，是那姐姐送给我的。她说女孩子就是要精致一点，要学会爱自己。我自己偷偷地画过，真的很丑，很奇怪。到时候在路上别人盯着我看怎么办？暗戳戳的在背地里说我怎么办？不用吧，我小声的说道，会不会太奇怪了？什么奇怪？周家同着我的脸，管别人怎么想，反正我画的漂漂亮亮的，我自己看着就开心。上到80岁老太，下到3岁小孩，男女老少都有爱美的权利。那好吧，我被他说的心里有些动摇，最后还是用不过几个室友。半小时后，我看着镜子里面全新的自己，就像是魔法一样，勇敢一点，每个女生都很好看的，周家说道。随后几个人围着我上看下看，我有些紧张，难道是有什么奇怪的地方？
你这身衣服是什么风格？上官芊芊问道。我低头，都是我妈新买的。你的什么也好一般。甜甜说道。我低着头也赞同，我确实没有准备。最后几个人挑挑选择凑了一套衣服给我，不过谁都是从零开始的，以后都会慢慢的变好的。在去教室的路上，周围人来人往的，我低着头，总感觉周围有人在看自己，妆花没，看起来是不是挺奇怪的？周围似乎也没几个人化妆啊。别害怕，甜甜安抚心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，生活中没有那么多的观众，做好自己就行吧。我仔细观察，大家都在赶怒。我快速的跟上其他几个室友，要交试了。今天晚自习主要就是评选班干部。茵茵，要不要上去试试看？面对室友的邀请，我摇了摇头，他们也没有勉强。我在大庭广众之下还不怎么敢说话，加上我确实也没有当班长的这实力。李英，加油！以后一定要有勇气站上去，更要有站上去的实力。我在心里给自己默默的说着。晚上8点多，我们回到宿舍里面，我妈的电话打了过来，我跟室友们说了声就来了，走往上面接电话。茵茵啊，一个人在上海还好吧？习不习惯？还缺什么东西没有？我今天晚饭就随便吃了点西红柿鸡蛋，还有点小瘦肉。你在上海吃的习惯这边的东西吗？我神色艳艳，听着他说完了才回了一句，挺好的。那就好，别委屈了自己，没钱了就跟妈要啊，到时候有时间妈过来看看你。一个要注意安全啊，别跟同学闹短，好好的相处。那边不知道唠唠叨叨的多久了，才挂断了电话。我妈每隔几天就要打电话过来，说的都是些老生常谈的问题。我听，但我没什么跟她说的，不再继续想我妈的事情。我回宿舍跟大家继续吃东西，晚上洗漱之后上床，我看着见天新发的课本，戴着耳机听着轻柔的音乐，一个人预习着后面的知识点，到点了就睡觉了。大学的生活我适应的非常快，除了学习之外，我还报名了一个社团，美术社团。小时候自己老是对着书本上好看的图片招猫画虎，后来被老师发现了，老师语重心长的找我谈话。像你们这种一般家庭孩子，读书是唯一的出路，可不能把时间浪费在这些没用的事情上面。以后考上大学，有了好前程，你才能选择自己的人生。我听进去了，从那以后，我再也没有拿起过画笔。但现在，我因为18年的努力，考上理想的大学，我有了能选择自己人生的机会了。我的努力让我有了选择自己未来的机会。第一次拿起画纸画画的时候，看着自己智能的画，心动充斥着满的高兴以外，还有一些不自信。旁边的同学轻轻地拍了拍我的肩膀，姐妹你挺有天赋的呀。啊，我看了看他，又看看自己看成鬼画符的成品。是啊，你只是画的少，很智能而已。但是你这个配色，你这个布局都挺不错的，充满自信一点。社团的核心是热爱，美术社团接纳每一个热爱美术的人。我看着他重重的点个点头。大学生活过得非常快乐，除了必要的学习以外，我每一天都在充实自己。我英语的口语不好，室友教我练习口语的方法，甚至在宿舍里面全英语交流。假期的时候，跟室友们一起去了迪士尼，第一次看见了童话里的公主。我慢慢的跟室友们熟络起来了，但是还是第一次上台演讲的时候，还是紧张的文字大点声音，所以室友带着我一起出去跳舞练习胆子。记得第一次跟着室友去外面的机构跳舞的时候，我穿着简单的短上衣加上牛仔裤，面前的镜子好大呀，所有人都是看着镜子里面的自己，随着音乐的舞动。你这肢体也太不协调了吧？室友一点点地教我动作，虽然我已经在室友的教导下学会了化妆，找到了自己风格，学会了打扮自己，但是我的内心的胜出还是非常自卑，加上胆小。记得之前那一次台上演讲，我的声音就像是蚊子大小一样。突然，我的屁股被甜甜重重的拍了一下，扭扭捏捏的像是什么样子？大胆一点，我可以去外面等着你吗？我骨子里软巴巴的闻道。甜甜平时的性子可好了，我这样说她一定会放过我的，但是她直接装作没听见。就这样，我被室友带着买的机构的会员卡，只要有时间就会跟着他们一起去跳舞。后来我终于有勇气大胆的站在讲台上面，讲出我精心准备的课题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演讲的题目是你特别好，特别值得。世界上没有太多完美的人，我曾经也都彷徨过，犹豫过，自卑过。自卑一直是个无底洞，它一直牵扯着我太多的东西。可是我遇见了我的朋友们，他们教会了我热爱自己，不要否定自己，所以我今天才能站在讲台上面，大胆的讲出我自己故事。所以，同学们，落刃余晖，请别自卑，永远保持一份热爱，奔赴下一场山海。现场安静了片刻，下一秒响起了一停板的掌声。我除了过年的时间会回家以外，剩下的时间全部都留在了上海。我学会了化妆，找到了自己的风格，终于可以美美的、自信的出现在别人的面前。从大一开始，我每年都是年级前5。从大2开始，每年都能申请国家级奖学金。大3的时候，社团1年1度的更新换代，我参与竞选了美术社团的团长，变成了之前学姐的模样，给新进来的学弟学妹们介绍着美术社团的初心。学姐，可是我完全不会画画。有学妹悄悄的过来问我，我微笑着对她说，美术社团的初心就是一群热爱艺术的小伙伴聚集在一起，又不是美式比赛，人生的意义就在于勇于敢为，喜欢就去尝试，勇敢的迈出去，相信自己。旁边还有其他的社团的成员气候。对呀，我当初最先进来的时候，连画纸都分不清楚，咱们往前数3届的那个副社长还是有全色盲呢，颜色都分辨不出来，大胆点，学妹学弟们。后面的时间里面，因为出色的成绩，我们寝室4个人全部保研。大4的时候，我们是有4个人一起出去实习，因为出色的成绩，我成功的面试到离家世界500强。
这天下班的时候，我突然接到我妈的电话，茵茵啊，吃完饭了没有？吃了。你今天也是大4了吧？要毕业了吧？我低垂着门也没说话。我的计划我没有跟我妈说的习惯，她也不知道我已经被保研了。那边的声音有些不知所措的，了好几声。你大4的时候不是要准备实习吗？你太太说到时候可以给你在我们这边安排一个公务员的工作，到时候就是坐办公室，轻轻松松的。而且待遇保障都是非常好，现在我们这边的房价还行，妈给你买一套100来平左右的，再给你配一辆车，上下班也方便。我看看外面的车水马龙，夜晚的霓虹灯是那样的闪耀，我已经在这里找到了实习的工作了，不用麻烦别人，以后按照我的学历再上能力，找工作也不会成为一件很难的事情。那年迟疑了2秒，才继续说道，妈知道你的成绩好，妈只是担心你一个人在外面不安全。他说着，顿了2秒，随即咬咬牙继续说回家了，房妈都给你解决，你也可以轻松不少。我知道我妈一直对我的愧疚，内心一直都想要弥补我，但是这个愧疚却不是一个母亲对于女儿的愧疚。记得我彻底想开的那一天，是在离家的时候，我妈刚刚知道事情的真相，那时候我跟她对视的那一眼，清晰的看见了她眼里的情绪，不是对女儿的愧疚，不是事情败露的懊悔，而是完了，一切都完了，她压住的那个不是珍宝，她亲生的女儿被她这样的对待，她的未来完了。那一刻我就彻底的明白了，她跟我的关系永远只不在血缘这里了。现在看着我高飞了，怕我飞走了，就想把我摔在身边，她还是这么的坏。不用，挂了，不再管着对面的声音，直接就挂断了电话。实际的生活很快就结束了。那天机构的领导面向我们几个优秀的实习生，邀请我们留下来在公司参加考试，可以直接进公司里面。因为我还要读研，所以本来想要拒绝的，但是领队的说公司可以为你保留名额，直至你读研结束入职。我心动了，甚至后面还有领导说2年后刚好有公司对外交换的机会，到时候你们也可以申请。彻底的心动，当天下午就跟公司签订了合同。回到学校之后，又是2年的学习生涯，来自各个地方的优秀的学生们聚集在一起。我的号称挺强的，读本科的时候考第1，读研还要考第1，导师说的事情，交代的任务，虽然我每次都非常认真的完成，虚心的请教，我的导师非常喜欢我。熟悉之后，无论出去有什么活动都要带着我，加上我本身的实力，我有了在很多地方露脸长见识的机会。我参加过几个省级的商业面团会，参加了校联盟的英语大赛，主持过学校的各种晚会，一些雅思之类的考试老师也会让我去参加。老师到外面总是会说这是我的学生，理应优秀的很。杨二下册的时候，学校里面有对外的交换生的项目，我甚至刚知道这个消息的时候，老师就已经给我争取到了名额，欧洲的免费交换生名额，公费留学，谢谢导师。我知道的时候不知道多么的开心。导师笑了莫言，但是你自己的实力获得了这次机会之后，我就开始准备东西，并且给黎太太打了电话，她笑着恭喜我。准备好了之后，我就给盛世企业的姐姐发个微信，去欧洲交换之后，或许跟之前签的入职时间会有一些冲突。她说没事让我去，她去跟总裁说。后来给我的答复是，一切以我为主，公司在欧洲还有分公司，如果我想留在那边锻炼2年，也是可以的。谢谢姐，我很高兴。姐姐笑笑，不是谁都有这样的资格的，这是你自己的实力，给自己换来的机会。交换生的生活结束之后，我在那边进行了线上的毕业答辩之后，就留在了欧洲的公司。这边给我的职务是从一个部门的小组长，不到1年我就做到了项目组长，甚至在2年的时间就做到了副部长的位置。这边的发展的前景非常好。2年后，总公司的副总给我打了电话，邀请我回国担任总公司担任管理部部长的职务，被我拒绝了。我在这边已经生活了快4年了，我的一切社交都是在这边，国内没妥留恋的任何事物了。再次回国是2年之后的茵茵，我有点紧张。一个身穿灰色双面呢大衣的男人，188的身高，身形挺白，整个人十足的英俊帅气。这是在公司上班认识的，顾行之。一开始我对比我小的男人实在是不感冒，本来架不住弟弟会死缠烂打，会撒娇，一个不注意就同意了他的表白，现在是我的男朋友了。那紧张的话，那我们走，我做事就要走。他摇头走，我怎么娶你呀？我跟他相视一笑，我带着他去了我的家乡，那里藏着我最亲的亲人，我的爸爸。墓碑上的黑白照片已经很模糊了，爸爸已经离开我快20年了。以前他们懂爸爸的爱，长大后才懂得父亲含蓄的爱。以前只知道的爸爸木讷寡言，不近人情，后来才懂得爸爸沉默寡言的爱。在他们一次从一大堆行囊里面拿出包得严严实实的我的新衣服里面，在他们一次摸着我的头跟我说要注意身体，好好学习的言语里面，在他饭桌上特地加到我碗里的肉里面，爸，我来看你了。我把菊花放在他的墓碑前，旁边的酒水还是上次我花钱让人送来的。爸爸，放心的，把英嫁给我，我以后一定会对她好的。把你的内分也带上。顾行之也跟着我说，然后跪下来帮磕了2头。我赶快把他扶起来，干什么呢？这不是跟咱爸表述我的真心呢？他咧着嘴笑着开心，动了，他激动的拉着我的手，我拧眉不解。他揽着我的肩膀笑着开心，你看这草动了，咱爸同意把你嫁给我了。晚上的时候我特意卡着时间带过行之去看了李阿姨，如果没有他，或许不是根本就不会有现在的我。我很感激他，他笑得温柔，也算是苦尽甘来往。我们聊了很多关于工作的问题，他有些疑惑，记得上次盛世的副总跟我聊天的时候说过，想要邀请你来国内发展。我轻巧的解释我已经在那边4年了，我的工作社交都是在那边，我这次回来就是把我爸爸带去美国，国内没什么我留恋的了。
李阿姨微微一愣，你妈妈，我打断了她的话，我会定期给她打生活费的。后来看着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就带着顾行止离开了。出离家大门的时候，刚好碰见一个女人，急匆匆的从另一边的车门下车，我拉着顾行止从旁边上车，上车后还没5分钟，就接到了李阿姨的电话。我接通，对面的女生是那样的陌生又熟悉，茵茵啊，我是妈妈，你在哪儿啊？能回来跟妈妈见一面吗？你这么多年也不跟妈妈联系，我真的很想你。对面说很着急，我没什么表情，你有事吗？没事，我挂了。别呀，妈真的知道错了，妈都忏悔了这么多年了，你为什么还不原谅妈妈？你知道妈妈这么多年多么的想你吗？你怎么能这么心狠？妈听黎太太说你们总公司邀请你回来，工资还能翻上不少呢。我听了有些反问，你是真的想我，还是想我的钱？那边更加着急的解释，妈是真的想你了，妈妈不要你的钱，我只是觉得你回来的话，工资更高了，父母也能在身边照顾，这挑不出一点坏处啊。听说你谈恶的男朋友，妈在市区里可以给你出一套房子的首付，再给你赔一辆车，你们小两口的压力也能少很多，到时候生孩子妈给你带。那边叹了一口气，声音有些哽咽，爸妈就是年纪大了，真的想你了，我听得心烦，我没有回国的打算，每个月的生活费我会定期打给你的。挂了。挂断了电话之后，我就把手机静音放进包里了。郭行志轻轻的揽着我不说话，我有点好奇的问你，不觉得我心狠吗？他摇摇头，我只知道你来美国的前2年，他基本没怎么联系过你。而且今天跟李阿姨的谈话，我更加知道了你以前的生活，我只是你的丈夫，不是你自己，我不能替你做决定，但是我支持你的每一个决定。我亲了亲她的嘴角，靠在她的怀里，很安心。我刚拿工资的时候就已经给我妈每个月打钱了，那时候她打电话过来，大部分时间只是很关心我的工资，我的工作跟打给她的钱。后来什么时候开始关心我了呢？是她身边的同年的人都开始儿孙满堂的时候，是她一个人住院，却看见身边的病友有亲人照顾的时候，她越来越老了，反而开始在乎亲情嘛。不过这又跟现代的我有什么关系？后来我们在上海又待了2天，跟以前的室友、说是导师好好的聚了聚，2天后告别了国内的一切，回了美国。1个月后，我们在阿什福德城堡举行了婚礼。当我穿着精致的婚纱，一步步的走到我的新郎旁边的时候，我看见了他的眼里感动、幸福的泪水。我们在全场观众的见证下交换戒指，亲吻。17岁的我，或许还在为了未来而烦恼，但是27岁的我已经紧紧的抓住了属于我的未来。全问完解。